没想到今日，你自己把杀戮全抵送上，果然是我的好姐妹。永劫明志！哟，才百年时间，你就给自己找了个男人，这么耐得住寂寞？ 怎么？怎么不？国可不像你，不要脸的成天追着男人跑，还被骂疯婆子，只能卖弄风骚的烂货。来，只要我成为唯一的王，他们都得听我的，跪在脚下求我。 就为了这点蝇营狗苟，在大战中暗算我，夺我权柄，不知全族的安危于何地。成王败寇，高傲的杀戮之王，如今沦为剑灵，靠男人苟活，滋味不好受吧？ 本王不仅有男人靠，还有女人。天穹，他们这么熟啊？女人嘛，当然要按自己。 姐姐还是认可你的，但惹到女王大人，你可就该死了。把哪根葱？佛针。